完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副驾驶车正时安排不上了。我这还是我车吗？这也空不来了。但是啊，啥也阻挡不了我吃大鹅。大哥，完了！哎呦，我这也太狠了！快！家人们，穿颠了，吃大鹅了。大哥，咱们回家吧。咋了？不用心疼我。不是，人大哥给我冻硬了，摇不动了。啊？